8701使用功能说明。一、首先介绍主机上各项按钮说明。一、开关。二、自动测试与手动测试的切换钮。三、手动测试键。四、LED 照明开关。8701操作说明。USB 测试方式，我们以 USB 母端到 USB 供端线为代表，其余 USB 线材测试方式相同。首先将要测试的 USB 测试线接上 USB 母端，另一端接上 remote USB 的供端。按下自动测试键，将开关切换至 USB，Remote 也同步切换至 USB， 测试器即开始自动扫描。当正常情况下，主机和 Remote 灯号会同步闪烁，也可以切换至手动测试。按下手动测试键，逐一测试。开路测试，此为23开路。当开路时，主机上排的灯会亮，下排的灯则不会亮。短路测试，此为23短路，4开路。当短路时，主机上下排的灯会同时亮。当短路超过3 pin 时，则都不亮。4错位线测试。此为12错位，4开路。当错位时，上排灯号1亮起，下排则是灯号2亮。RJ45测试方式。一、首先将要测试的 RJ45 测试线接上主机输出端，另一端接上 Remote， 按下自动测试，打开开关切换至 RJ45， Remote 也切换至 RJ45， 测试器就会开始自动扫描。当正常情况下，主机和 Remote 灯号会同步一起闪，也可以切换至手动测试。按下手动测试键，进行一个一个测试。2、开路测试，此为4、5开路。当开路时，主机上的灯会亮 ，Remote 的灯不会亮。3、短路测试，此为 G、1、2短路。当短路时，主机和 Remote 的灯会同时亮。当短路超过3 pin 时，则都不会亮。4、错位线测试，此为3、5错位。当错位时，主机闪到灯号3
，remote 则是亮灯号5，主机闪烁到灯号5，remote 则亮灯号3。BNC 测试方法：将待测的 BNC 线接上主机，另外一端接上 remote， 按下自动测试，并打开开关至 RJ45，remote 也同时切换至 RJ45。此时主机扫描至灯号1、2、10，remote 灯号1、2则会同步亮起。LED 照明功能，右侧为 LED 照明开关，当按下 LED 按键，即可提供照明功能。以上为8701操作说明。注意事项：一、此测试器主机上 USB、BNC 和左边 RJ45 为输出接头，测试时请先接上输出接头，再接另一端。二、请勿在插电的网络状态下测试，以免损坏本测试器。